生态不断好转，山区狼满为患，不少人被狼袭击，即便侥幸逃生也会留下深深的疤痕，让人心有余悸。人类饲养的家畜可就没有那么好运了，被狼咬死大快朵颐。面对恶行，人类当然不会善罢甘休，提前做好防范，用猎枪教训野狼。问题是狼群狡诈，神出鬼没，人们没有足够的精力日夜守卫，尤其是牧羊人带领下的羊群更是成为狼群照顾的重点，时刻暴露在狼群的威胁之下。此时此刻，牧羊人想到了祖先的办法，牧羊犬。纯种高加索牧羊犬曾经被人类舍弃，甚至沦为餐桌美味，一度濒临灭绝，如今应人类召唤再度归来。在人们的传统印象里，高加索牧羊犬体格健壮，体重可达65公斤，是野狼的一倍半，肩高80公分，同样比野狼高大，单看这些数据能轻易地击败野狼。可牧羊人不知道的是，野狼的咬力每平方厘米能达到105.5公斤，相比之下，高加索牧羊犬的咬力只有52.7公斤，双方各有优劣，谁在实战里更胜一筹。摄影师带着问题亲临草原，当野狼和牧羊犬狭路相逢，谁才能叫到最后？格鲁吉亚，山地之国，随着生态环境的好转，狼群数量逐渐增多。针对狼群对村庄的袭击，专家组成员决定从源头寻找答案。他们前往保护区核心地带制作机关，放好诱饵，等待野狼自投罗网。只有活捉野狼才能真正的了解他们。几天之后，专家组成员回来检查，发现机关少了一个，于是赶紧在周围寻找，却一无所获。要知道，狼是一种聪明的动物，能利用周围环境隐蔽自己。专家当然也不是吃干饭的，他们对狼的习性了如指掌。当狼被陷阱所伤时，会潜伏在山坡下的高草丛里，只要它不出声，你就很难发现它。专家看了一圈，找到最近的灌木丛，前往一探究竟。果然不出所料，国外的专家还是有两把刷子，没过多久就找到了受伤的野兽，并非野狼，而是一只豺，前腿还被夹子夹住。被人类发现，显得非常紧张，哀叫不已。虽然有点失望，面对纪录片摄影师的镜头，专家还是表现出了极大善意，给这只受伤的豺打了麻醉，检查伤势，并没有什么大碍，于是将其放生。专家继续检查其他陷阱，发现远处灌木丛里又困住了一只豺。专家也非常无奈，该来的不来，不该来的一直出现，而且这只豺受伤有点严重。专家怀着善良之心，给豺清洗伤口，喷了红花油，效果非常明显，这只豺很快就能走动，麻醉还没有结束就急匆匆地离开，跟专家招呼都不打一个，完全忘记了救命之恩。当然，专家不会跟一只野兽计较，只是白忙活了一天，身心憔悴，打道回府。第二天一大早，专家再度启程，查看剩下的陷阱有没有触发，果真又一个陷阱消失。认真搜寻之下，一只野狼被发现躲在灌木丛里。这只狼的藏身地非常隐蔽，搞得专家难以近身，兜兜转转才拿着麻醉靠近。无奈狼跟豺不同，非常具有攻击性，即便一条腿被夹子狠狠夹住，也是毫不退让，对人类龇牙咧嘴，大有鱼死网破的意思。专家手足无措，惊慌之下，第一支麻醉针竟然射偏，只好再去拿一针，修剪树枝，找好角度，费了九牛二虎之力，终于麻醉成功。二人合力将野狼抬出，
经过称重，这只母狼大约30公斤，全尺2.6厘米，牙齿有些已经损坏脱落，年纪看来已经不小了。野狼天生凶猛，咬合力强大，只要抓到机会，他们就可以一口咬死一只羊。如果狼钻进了羊群，没有被牧羊人发现，他们可以在几分钟内咬死十几只羊。简单的体检之后，专家给狼受伤部位消肿止痛，接着给这只狼戴上了项圈。这个就是计划的重点，狼戴上项圈之后，无论走到哪里都会被专家跟踪到，方便研究狼群的活动范围以及什么时候会对村庄或者羊群进行袭击。麻醉打太多的原因，野狼久久不能走路，专家又是抱到车里取暖，又是拖着狼慢慢走路，防止狼体温骤降冻死于荒野。辛勤的工作有了收获，狼终于有了活动能力，一瘸一拐消失在草丛里。单凭监测一只狼很难具有代表性，专家随后继续设陷阱，今天捕捉到另外两只狼，并且都给他们安装了项圈。这样一来，通过研究三只狼的轨迹，能充分了解狼群的活动范围、活动路线以及对人类和羊群的威胁程度。另一边，牧羊人也开门放羊，成百上千只羊非常壮观。牧羊人这个冬天会在山脚下放牧，那么多的羊，单凭几个牧羊人很难防范狼群袭击，四面八方随时都会有危险。好在高加索牧羊犬也准备就位，这只羊前些日子被狼咬了一口，差点绝育，多亏了牧羊犬及时赶到吓走野狼，这只羊总算死里逃生。否则再晚几秒，这只羊的大腿恐怕都会被扯掉。高大的牧羊犬对狼来说是个强劲的对手，它们有着共同的祖先。很久以前，一些狼选择接受人类喂养，成为了狗，而大部分狼选择为了自由待在野外。高加索牧羊犬并不管羊吃草，它们只有在危险的时候现身。如果一切正常，这些牧羊犬会在阴凉处歇上一整天。只有危险来临，或者来了不速之客，高加索牧羊犬才会主动出击。一匹马从其他草场越界来到此地，牧羊犬远远看到疯狂扑来，马的后腿踢不可小觑，即便牧羊犬也不会直接近身。当然，牧羊犬和马群做邻居这么久，他们知道这匹马并非敌人，将其驱逐即可，并不会真的以命相搏。三个月大的小狗在羊圈门口翘首以盼羊群回归，小狗被禁止到羊圈里去，尽管它很想进去找猫咪玩，也必须要遵守规矩。羊群归来之时，小狗终于可以和同类一起愉快玩耍了。有牧羊犬在这里警戒，羊群们一整个白天都安然无恙。对牧羊犬来讲，这都不算什么，真正考验他们的反倒是夜晚。当太阳落山，一团漆黑之际，正是狼群躁动之时。牧羊人把羊赶到羊圈里，关上大门，然后给牧羊犬戴上防狼项圈，避免在跟狼战斗时被狼轻易锁喉。这之后，牧羊人就可以好好休息了。枯燥的放羊生活让牧羊人的心里憋着一团火，不过他们休息的时间很短，只有大概5个小时，并没有太多时间思考，一觉醒来就要准备第二天的放牧。狼群袭击羊，在有牧羊犬的情况下会选择从下风口出击，这样一来牧羊犬根本就察觉不到狼的存在，有时候他们会从河边靠近，这同样会让牧羊犬嗅觉失灵。等到他们发现狼时，狼已经得手逃逸了。狼在偷袭时会选择猎杀小羊，方便快速转移。有时候狼群也会让年轻的狼猎杀小羊，从而学习如何捕猎。外面狗叫不止，提醒牧羊人出门查看。比起人类，牧羊犬的嗅觉和听觉非常敏锐，能察觉到远处的狼群。他们跑去一个方向，因为
他们发现那里有狼出没。牧羊犬非常团结，组成一个战斗小队，他们彼此依靠，形成强大战力。他们不会傻到单独冲出去追赶狼，即便团队作战，他们也不会离开牧羊人的住所太远。牧羊人提到这样的案例，曾经有牧羊犬长途追袭野狼进入森林，结果被野狼杀了一个回马枪，牧羊犬横尸荒野。好在这次有惊无险，所有的牧羊犬都安全归来。任务并没有结束，他们还需要在夜里打起精神，守护偌大的羊群。一夜无话，第二天一大早，牧羊人检查羊圈，看似一切安好，却不经意间发现了一件坏事。昨天晚上收队的时候，一只山羊竟然被落在羊圈外。野狼当然不会错过这样的绝佳机会，果断出击，咬死了山羊，大快朵颐。看来狼的数量并不多，要不然残骸早就被洗劫一空了。昨天晚上牧羊犬似乎发现了这样的情况，无奈狼距离太远，以至于牧羊犬担心埋伏，不敢深入追击。这次失误并非牧羊犬的错，而是牧羊人贪图烈酒，喝酒误事。由于各种原因，上个世纪90年代末，高加索牧羊犬几近灭绝。纯种的高加索牧羊犬非常的少，体型也相对较小，不仅攻击力不足，而且身体混圆，成为人类的食物。训练很好的牧羊犬是人类和野狼之间的重要缓冲，避免人狼关系不断恶化，能够很好的协调人与自然的关系。相关部门后来非常重视，决定恢复纯种的高加索牧羊犬，在各个层面都给予大力支持，让基因更加纯净。如今的高加索牧羊犬又再度归来，拥有了跟野狼的一战之力。牧羊人这边暂且安全，专家那边也开始积极探索。根据项圈发送的信号定位，专家驱车寻找狼群，一路之上信号时断时续，专家组时不时的需要停下来再次定位。好在路边遇到了牧羊人，通过聊天得知，上个星期野狼袭击了他们的羊群，幸亏牧羊人反应够快，野狼并没有得手，就溜之大吉。根据牧羊人的指示，专家继续向前，在下一个山头登高望远，项圈的信号正变得越来越强。经过估算，狼很有可能位于羊群后方的山脚下。牧羊犬明显开始紧张，说明狼群就在附近。狼通常会躲在灌木丛的里面，保持不动的情况下能融入环境，很难被外界发现。通过高倍望远镜不断搜寻，终于发现了野狼踪迹，就在山的那边。这么远的距离，拍摄出来的图像不可能清晰。牧羊犬也发现了野狼的方位，跟牧羊人一起堵住野狼偷袭的方向，大声狂吠。野狼知道这次的捕猎计划多半是要落空了，转身潜入丛林，消失不见。得益于牧羊犬的灵敏嗅觉，提前防范，让野狼不敢轻易攻击，羊群再一次安然无恙。第二天清晨，狗叫声此起彼伏，原来又是一匹马闯进牧羊犬照看的草地。牧羊犬的职责就是保证领地内没有异样，它们天生自带维护领地的基因，即便几个月的小狗也会为了自己的一小片领地对成年牧羊犬发起威胁。只是他还没有搞清楚，即便牧羊犬本身也是有等级划分的，稍大点的高加索牧羊犬会跟随成年牧羊犬一起保护羊群，要不了多久牧羊人会把高加索牧羊犬的耳朵剪掉一部分，防止跟和狼的打斗中被狼给咬住。摄影师来到这里的目的就是想拍摄牧羊犬跟野狼展开公平决斗，可惜一直没有实现。专家用羊肉吸引野狼前来，
并且在附近安装了带动作识别的红外相机，效果很不错，不到一天时间就拍到了野狼。一群秃鹫争抢肉食，野狼猛冲而来，驱赶秃鹫，抢夺肉食。可惜红外相机不能调整角度，拍摄画面也相当模糊。摄影师决定自己搭建帐篷，单独留下来拍摄野狼，因为人多的话，狼会因为人类的味道选择远离。想要得到高清晰的画面，摄影师必须冒险一搏。乌鸦、喜鹊、老鹰、秃鹫纷纷造访，抢食羊肉。天空霸主老鹰在成群结队的秃鹫面前居然都挤不进去吃肉，让摄影师有点感慨。不过这不重要，狼才是摄影师想要拍摄的素材。不到半天时间，野狼姗姗来迟，他非常谨慎，并没有像上次那样冲上去抢肉，而是走走停停，四处张望，后腿使劲夹住尾巴，这是狼紧张不安的表现，说明附近有他认为的巨大威胁。来来回回溜达几圈之后，野狼选择掉头回去，他甚至碰都不碰羊肉，这简直不可思议。事实证明，狼的确非常警觉，这要是其他饿极了的猛兽，哪里会想那么多，直接冲上去大快朵颐。而狼只是因为嗅到了附近摄影师的气味，就选择放弃肉食，这也侧面说明狼对人类的畏惧程度。摄影师并不死心，第二天他带了一只活羊过来，羊心里很苦，可他有什么办法，自己只是待宰羔羊，哪里有什么话语权。摄影师兴高采烈在帐篷里等狼出现，无奈一连过去了三天，狼压根儿都没有露头，摄影师心里跑过去一万头羊驼。事实摆在眼前，没有什么好说的，摄影师只得收拾帐篷打道回府。有时候时运这种事由不得你不信，摄影师等了小半年，各种陷阱都试了个遍，各种诱饵也都花钱买，自己也是以身犯险，半夜三更待在帐篷里，为的就是引狼出动，能拍摄一场狼狗大战那是再好不过。可惜所有努力到最后都是一场空而已。说来也怪，摄影师刚走没有三天，狼群就偷袭羊群，咬死了一只羊羔，高加索牧羊犬闻讯而来，因为羊群出现了伤亡事故，牧羊犬再不拼命，恐怕牧羊人会要他们的命，所以牧羊犬一路狂追，以至于牧羊人完全跟不上。等到牧羊人气喘吁吁赶到事发地，一只狼已经一命呜呼。经过勘察发现，这只狼就是专家给戴项圈的山皮狼之一。从现场倒伏的高草丛判断，当时牧羊犬狗多势众，包围了落单的野狼，发起围攻，你一口我一嘴，竟然撕破了项圈，把这只狼给活活的锁喉致死。狼群其他成员害怕跟牧羊犬纠缠之际，牧羊人赶来开枪，并没有及时救自己的同伴，这只可怜的狼就这么痛苦的死去。要说痛苦，摄影师大概也会感同身受，自己连续蹲守了好几个月，狼群都不出现，自己刚走就爆发了你死我活的狼狗大战，搞得自己好像真的就是在摸鱼一般，跳到黄河也洗不清，这回去要怎么跟领导交代。没办法，该总结还是得总结，自己当初的约定含泪也要完成。从发生的事实结合几个月的体验，关于高加索牧羊犬和野狼哪个更强的问题，其实不难答辩。在摄影师看来，荒郊野外狼是无敌的存在，即便是只黑熊在狼群面前也要退让三分。话说回来，如果在高加索牧羊犬管辖的地盘，那牧羊犬的战斗力就会直线上升，野狼恐怕就不是对手了。由此可见，主场作战不仅对人类有巨大加成，对牧羊犬和狼来讲同样影响巨大，性命攸关。点赞加关注，生活有温度。